今天我们来做一道经典的老菜吃——怀胎巨鱼。处理干净的巨鱼，来给它上无刺花刀，每隔1.5毫米切一个1字花刀，这样子把小刺全部都切断了，就是无刺花刀。准备一点半肥色的猪肉末，来一点盐、味精、胡椒粉、花雕酒，少许的水，码转，最后来一点水淀粉。巨鱼肚子里面的这个蛋给它保留，然后再把肉末塞进去，这样子每一条巨鱼都是大肚皮，这一条的蛋就特别的多，所以它才叫怀胎巨鱼。肚皮封口这里给它抹上一点水淀粉，这样子会更粘一些。来一点纯菜籽油，先把锅炙一下，把锅炙好后下巨鱼煎一下。一面煎来差不多了，轻轻的给它翻上一面，两面都煎至这种金黄的，就可以关火出锅了。煎鱼的油留在锅里，再来点猪油、干花椒、泡菜和泡椒、姜葱蒜末，2年陈酿的红油老豆瓣儿。咱们四川的厨房里面一定离不开一款高品质的豆瓣儿。今天我用的这一款呢是2年陈酿的红油老豆瓣儿，炒菜颜色红亮，酱香味十足，做川味家常味必备哈。最主要的一点，它还是一个绿色食品认证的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和防腐剂，老少皆宜。喜欢我同款高品质豆瓣儿的朋友，点视频下方链接去购买就可以了。现在正在搞活动哈，买2瓶会更加的划算。全部都炒香出味后加清水。来一点酱油、鸡精、白糖，烧开过后下煎好的巨鱼，把盖子扛起来，给它先焖8分钟的时间。韭黄和芹菜切成这样子的壳块，鱼肉剁来差不多了，用漏瓢先给它漏出来，水淀粉勾一个薄芡，芹菜和韭黄，淋一点毛毛醋，剑华花椒油、芝麻香油。关火出锅淋在鱼上，看起来就超级的巴适哈。最后撒上一点性感的葱花，美味继承。咱们今天的怀胎巨鱼就做好了，真正做出来的巨鱼是外香内嫩，肚子里面还有内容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走，有闲的时候买2瓶豆瓣回去告一下，不喜欢的就免费看完，撒够了。费了那么多的时间，尝尝看好不好吃。哎呀，肯定很好吃噻。超级的入味。不要给我小的捏一份，留在这里就可以了。跟他手入还是大。对啊，明天他过7天，这个天就是冷起来太快了，超级的好吃，这个肉馅儿也好吃。